现在看到这个是 HDMI 转 VGA，那这边有接一个音源线接到这个音响来，那这边主要是做一个这个转接测试啊，因为之前我也没有这样接过，想说出货前做一个这样的测试。那测试这边是 OK 的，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到这个是 HDMI 影像输出来，那现在是播 YouTube， 然后声音的话它是独立从这个音响出来的，把它稍微调大声一点。可以看得到它这个音源线是接到音响的这个 input 的部分。好，记录到这边了啊，一样有任何问题可以询问我们线上的客服哦。